第四十一周呢，介绍的是一种连续换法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不断的、不停的几个手指连续换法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很重要的一点就是，尤其是下行的时候，这个手指要保留。如果有人是如果这样下，滴答滴答答答，那肯定是换不好啊。所以现在请你做一个第一个练习，就是一二指上去，一二指下来。第二个练习是二三指一块上去，三四指，那么有的时候也碰到是一二三换一二三，也可能是二三四换二三四，那么我现在底下一个练习呢，是在一条弦上，我们要准备用一二十个手指快速度的拉一个音阶。现在就先倒过来，我们先从高处往下走，因为这个主要是在建立一个手指必须保留这样一个概念，所以呢，把那个第一个手指呢，当做装饰音。你先来拉一次，现在请你拉一个 A 大调的音阶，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用一二指再拉一个音阶更高一点，那就拉一个 B 大调的音阶，现在连续拉一个，下面呢我们用二三指啊，也是同样的方法，拉一个 C 大调音阶，现在就请你只用二三指来一个 C 大调音阶，接下来呢再做一个三四指的练习啊，三四指呢可能更难了一些，那么拉一个 D 大调音阶，请你用连续三四指拉一个 D 大调音阶，那么这样的练习呢实际上难度是很高的啊。那么我相信通过这样的练习呢，你以后遇到曲子当中呢可能更容易一些啊。那么这是我们所讲的四十一周的内容。